加勒比海的上空翻滚着铅灰色的云层，黑珍珠号的甲板被血色夕阳染成诡异的暗红色，仿佛浸在凝固的血泊之中。林深斜倚在斑驳的船舵旁，粗粝的手掌握着一块破布，正机械地擦拭着怀中的收纳瓶。瓶身上古老的符文突然像被煮沸的水般剧烈翻腾，青紫色的光芒忽明忽暗，烫得他指尖生疼。紧接着，一行刺目的红色文字毫无征兆地在他视网膜上炸开，警告，检测到屏外观察者。文字边缘滋滋冒着静电火花，刺痛的他眼眶发红。什么鬼？林深猛地站起身，收纳瓶在惯性作用下脱手而出，好在他反应迅速，凌空一抓，堪堪在瓶子坠地前捞住瓶颈。他的太阳穴突突直跳，仿佛有无数细小的电流在血管里乱窜，耳边也随之响起无数细碎的低语，像是隔着毛玻璃传来的呓语，又像是指甲抓挠黑板的刺耳声响。巴博萨正巧抱着个豁口的酒桶晃晃悠悠路过，独眼瞥见林深惨白如纸的脸色，不禁嗤笑出声：小子，见着鬼了！脸色比被海怪啃过的船帆还难看。老海盗三角帽下的刀疤随着笑容扭曲，露出一口参差不齐的黄牙。酒桶里的朗姆酒晃出桶沿，在甲板上阴出深色痕迹。林深喉结上下滚动，一把扯住巴博萨的衣袖，布料被攥得发出簌簌声响。他声音不自觉拔高，带着难以掩饰的颤抖：你看，系统说有屏外观察者，可这世上除了被收进瓶子的，哪还有什么屏外？话音未落，整艘船突然剧烈震颤起来，木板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，桅杆上的骷髅旗无风自动，烈烈声响中仿佛裹挟着来自深渊的呜咽，仿佛有双无形的大手在肆意摇晃船只。威尔握着佩剑冲了过来，剑身还在鞘中便发出不安的嗡鸣，像是感受到了主人的恐惧。他举起手中的青铜罗盘，声音带着哭腔：船长，罗盘发疯了！只见罗盘表面的指针疯狂旋转，速度越来越快，最后竟融化成一滩滚烫的铁水，滋啦一声滴落在甲板上，腾起阵阵白烟。哈克戴着防毒面具跌跌撞撞地冲出来，扳手还沾着齿轮碎屑，声音在面具里闷响：锅炉房的蒸汽管自己打结了，这根本不合常理。林深感觉脑仁像被无数根钢针扎着，记忆突然闪回刚穿越时的画面，那个闪着蓝光的神秘漩涡，还有耳边机械音说着欢迎来到新世界。他踉跄着扶住摇摇欲坠的桅杆，指甲深深抠进木质纹路，木屑扎进掌心也浑然不觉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我们现在的一切会不会只是一场游戏，就像酒馆里那些掷塞子的赌局，而我们都是被人摆弄的塞子。巴博萨的弯刀当啷掉在地上，他伸手狠狠掐了把自己的大腿，疼得龇牙咧嘴，独眼却透着股不信邪的狠劲。可我这疼是实打实的，难道连伤口都是假的？老海盗额角新添的淤青还泛着血丝，那是3天前和海怪搏斗时留下的印记，此刻却显得无比讽刺。就在众人陷入死寂时，收纳瓶突然发出尖锐的风鸣，挣脱林深的掌控，悬浮到半空。一道耀眼的光芒迸发而出，投射出一片虚幻的全息影像。画面里，无数透明的玻璃瓶整齐排列在类似实验室的空间，每个瓶子里都装着截然不同的世界，有燃烧着的天空之城，烈焰将云朵染成赤红色，有长满机械巨树的森林，齿轮与枝叶共生。而黑珍珠号所在的加勒比海只是其中最不起眼的一个小瓶子，渺小的如同沧海一粟。这不可能！威尔的佩剑当啷落地，他踉跄着后退几步，撞上身后的木桶，看着影像中自己透明化的身影，声音颤抖得不成样子。我为了解除诅咒拼命战斗，结果只是别人游戏里的一段剧情。少年杰克不知何时从收纳瓶里钻出来，此刻也没了往日的玩闹，攥着碎发枪的手指节发白，枪柄在掌心勒出深深的红痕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冒险、宝藏全都是设定好的剧本。林深死死盯着影像角落那个一闪而过的黑袍身影，对方戴着类似游戏头盔的装置，看不清面容，却让他不寒而栗。他突然想起每次升级时系统那冰冷的提示音，后背瞬间渗出冷汗，浸湿了衣衫。不只是游戏，他的声音像是从胸腔最深处挤出来的，带着无尽的绝望与愤怒。我们是实验品，有人在观察我们怎么突破瓶中世界的限制，就像猫斗老鼠。海风突然变得刺骨，卷起甲板上的杂物。黑珍珠号在血色夕阳下缓缓驶入一片浓雾，能见度瞬间降到极低。林深握紧收纳瓶，瓶身传来诡异的温热，仿佛有心跳在里面跳动。他望着前方浓得化不开的雾气，眼神逐渐变得坚定。他知道，从这一刻起，寻找瓶外之人，打破这场虚假游戏，将成为他新的使命。而在那团浓雾深处，无数未知的真相正等待着被揭开。加勒比海的海面像一块凝固的铅块，平静的反常。黑珍珠号的船帆蔫头耷脑地垂着，帆布上结着盐霜，被海风刮得簌簌作响。
船头的骷髅像歪斜着嘴巴，露出半截腐烂的牙齿，仿佛在无声嘲笑这沉闷压抑的天气。林深百无聊赖地坐在甲板上，用匕首挑着指甲缝里的贝壳碎屑，另一只手机械地擦拭着收纳瓶，瓶身符文在日光下泛着微弱的蓝光。突然，远处的天空发出玻璃碎裂般的脆响，一道紫色缝隙如巨蟒般蜿蜒撕开云层，粘稠的紫色雾气从中渗出，伴随着齿轮转动的轰鸣声，一艘造型古怪的海盗船跌跌撞撞地冲了出来。船帆上印着个戴着草帽的橘猫，正挥舞着爪子耍威风，帽子上还别着枚金灿灿的鱼骨勋章。船身裹着藤壶与发光海藻，船尾螺旋桨竟是由无数螃蟹钳子拼接而成，此刻正歪歪扭扭地转动着。见鬼！那是什么玩意儿？巴博萨的酒壶当啷掉在甲板上，朗姆酒泼溅在他沾满油污的靴子上。老海盗独眼瞪得比朗姆酒瓶还大，三角帽下的刀疤随着抽搐不断抖动。只见那艘船上站满了会说话的动物，戴着墨镜的鲨鱼大副正用鱼鳍灵活地转着双枪，金属枪管折射出冷冽的光，兔子剁手的耳朵竖得笔直，粉鼻子紧张地翕动着，就连船头的撞角都是只张着血盆大口的鳄鱼，锋利的牙齿间还卡着半截船毛。林深的指节捏得发白，佩剑的剑柄在掌心勒出深深的红痕，心跳快得像战鼓擂响。还没等他下达指令，对面的主桅杆上突然窜下只狸猫，爪子上勾着根坚韧的藤蔓，尾巴卷成螺旋状保持平衡，稳稳落在黑珍珠号的栏杆上。这狸猫穿着绣金的海盗服，每走一步都有细碎的金粉飘落，尾巴上还绑着个迷你朗姆酒瓶，琥珀色的酒液随着动作轻轻摇晃。它眯着琥珀色的树瞳，尾巴间不耐烦地甩动。哟呵，这是哪片海域？你们的船咋没长耳朵？耳朵？你说船长耳朵？威尔举着剑的手剧烈颤抖，剑尖在狸猫鼻尖前晃出虚影。年轻船员的喉结上下滚动，眼前这会说人话、穿衣服的狸猫，比他在幽灵船见过的任何鬼怪都更令人毛骨悚然。狸猫扑哧笑出声，胡须抖个不停，它尾巴如闪电般卷住威尔的剑，在空中抛接把玩。没见识，我们可是吃了船果实的动物海贼团，整艘船都是活的。话音未落，身后的海盗船突然发出震耳欲聋的嗷呜声，船帆像巨大的翅膀似的扑棱起来，船身两侧弹出章鱼触手般的毛链，吓得黑珍珠号的船员们连滚带爬的后退。甲板上顿时响起此起彼伏的惊叫。林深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的声音保持平稳。他注意到狸猫腰间挂着的皮质卷轴，边缘磨损处露出泛黄的纸页，上面隐约可见奇异果实的图案。我是黑珍珠号船长。他将发光的收纳瓶往前一递，符文突然爆发出刺目的蓝光。你们误闯了我的海域，不过要是能用恶魔果实的研究资料换点海魂能量，咱们或许能交个朋友。狸猫的耳朵刷得竖成雷达状，狡黠的目光在林深和收纳瓶之间来回扫视。他突然纵身一跃，稳稳落在林深肩膀上，肉垫轻轻拍了拍他的脸。有意思，不过海魂能量得管够，我们的船刚刚穿越裂缝，快饿扁了。说着，他扯开嗓子冲身后大喊，都别愣着，把仓库里的恶魔果实百问搬过来，动作快点，小心我拿你们当夜宵。接下来的场面堪称混乱至极。兔子剁手扛着比自己大3倍的卷轴，蹦蹦跳跳时被自己的长耳朵绊倒，摔了个嘴啃泥，卷轴顿时散成漫天纸页。鲨鱼大副用鱼鳍夹着资料袋，却不小心甩动尾巴，墨水瓶啪地砸在巴博萨脸上，老海盗的独眼瞬间糊满墨水，气得跳脚。我这可是欣喜的脸，看我不把你炖成鱼羹。而林深则指挥船员们将储存海魂能量的水晶罐搬到甲板中央，蓝色的能量在罐中翻涌，如同囚禁着一片缩小的海洋。当狸猫的爪子按在水晶容器上时，整个海面突然沸腾起来，蓝色涟漪以容器为中心向四周扩散，所到之处海水泛起荧光，无数发光浮游生物跃出水面，在空中组成奇异的符文。成交！狸猫满意的打了个饱嗝，尾巴卷着水晶容器轻盈地跳回船上。临走前，他还朝林深抛了个飞吻，胡须俏皮的翘起，下次去和之国记得找我们撸串，要是敢空着手来，小心我们把你的船当点线。随着紫色缝隙再次撕裂天空，动物海贼团的船摇着尾巴钻了进去。黑珍珠号的甲板上，林深翻开那卷恶魔果实百问，泛黄的纸页上画满了奇形怪状的果实，有的像燃烧的火焰，有的布满眼睛。他突然意识到，这个瓶中世界远比他想象的更广阔，而那些未知的秘密或许就藏在这些古怪的文字和图案里，等待着被一一揭开。加勒比海的暴雨如同一道从天而降的瀑布，黑珍珠号在汹涌的巨浪中剧烈摇晃，仿佛一片随时会被吞噬的枯叶。甲板上的木箱被海浪冲得七零八落，在狂风中相互碰撞，发出砰砰的巨响。
林深死死扶着歪斜的桅杆，咸涩的雨水顺着帽檐不断滴落，灌进他的衣领，浸透了后背。突然，他瞥见角落里有个东西在忽明忽暗的发光，那光芒穿透雨幕，显得格外诡异。他揉了揉被雨水模糊的眼睛，深一脚浅一脚的趟着积水走过去。泥泞的甲板上躺着一把造型古朴的胡桃木扫帚，扫帚柄上刻满了细密的银色符文，那些符文像是活物一般，在雨中闪烁着神秘的光泽。扫帚尾端的枝条还在滴着泛着银光的水珠，水珠落在甲板上，瞬间蒸发成一缕缕白色的雾气。这玩意儿比巴博萨的假牙还奇怪。林深低声咒骂着，伸手一把抓住扫帚，触手传来的温度低得惊人，仿佛握着一块千年寒冰，冻得他手指发麻。就在这时，扫帚突然剧烈抖动起来，尾端的枝条如同苏醒的章鱼触手般猛地缠住他的手腕。林深惊恐地瞪大了眼睛，本能地想要挣脱，却发现枝条越缠越紧，勒得他手腕生疼。救命！他大喊一声，声音被呼啸的风声和雨声淹没。巴博萨举着酒壶跌跌撞撞地冲过来，独眼瞪得浑圆，酒壶里的朗姆酒洒出大半。小心！这扫帚该不会是海妖的舌头变的吧？老海盗的三角帽早被风吹跑，湿漉漉的头发紧贴在脸上，胡须也乱糟糟地粘在一起，模样滑稽又狼狈。林深咬着牙，使出浑身力气，使劲掰开扫帚的枝条。他的手臂青筋暴起，额头冒出豆大的汗珠，与雨水混在一起。管他是什么，先收了再说。他怒吼一声，从怀里掏出收纳瓶，蓝光闪过，扫帚瞬间消失在瓶中，甲板上只留下几滴银光水珠。当晚，船舱内烛光摇曳，林深坐在堆满航海图的桌子前，小心翼翼地取出收纳瓶中的扫帚。他举着放大镜，仔细观察扫帚柄上的符文。突然，他惊讶地发现，扫帚竟能在瓶中自行绘制地图，那些银色符文还会随着海风的吹拂变换形状，仿佛在诉说着某种古老的语言。有了，改造成侦察信标，以后探路就方便多了。林深兴奋地一拍桌子，烛火都跟着剧烈晃了晃，差点熄灭。半个月后的一个傍晚，夕阳将海面染成血红色，黑珍珠号正与一艘装备精良的海盗船激烈交火，火炮的轰鸣声响彻云霄，炮弹在海面上扎起巨大的水柱。林深指挥着船员们反击，突然听见收纳瓶发出尖锐的风鸣，那声音如同指甲刮擦黑板般刺耳。一道金光冲天而起，在空中凝成一行发光的文字：通缉令，擅闯麻瓜海域的飞天扫帚，魔法部紧急追捕中。文字下方还配着扫帚的照片，枝条摆成了个委屈巴巴的表情，仿佛在为自己鸣不平。这是通缉令，还是给扫帚发的？威尔举着剑待在原地，剑尖还滴着海水，脸上写满了难以置信。兔子剁手蹦蹦跳跳地凑过来，耳朵好奇地抖动。麻瓜是什么？能吃吗？他的问题让紧张的气氛中多了一丝滑稽。巴博萨的酒壶当啷掉在甲板上，酒液洒了一地。他指着天空，扯着嗓子大喊：我这辈子见过会说话的猫，会开枪的鲨鱼，可从没见过给扫帚发通缉令的。这世界疯了！老海盗的脸上写满了震惊和困惑。话音未落，天空突然裂开一道墨绿色的缝隙，缝隙中传来阵阵诡异的吟唱声。十几把刻着符文的扫帚从里面冲出来，扫帚上坐着身穿黑袍的巫师，他们戴着兜帽，看不清面容，只露出闪烁着寒光的眼睛。巫师们挥舞着魔杖大喊：交出违禁品！一枚魔法弹擦着林深的头皮飞过，在船帆上烧出个焦黑的大洞，布料燃烧的焦糊味弥漫在空气中。林深急得直跺脚，额头上的汗珠不停地滚落。他冲着收纳瓶大喊：快想想办法！仿佛能与扫帚沟通一般。被通缉的扫帚像是听懂了他的话，突然从瓶中窜出，枝条疯狂挥舞，在空中画出一个巨大的魔法阵。魔法阵散发出耀眼的光芒，所有扫帚像是被定住了，悬在半空动弹不得。巫师们也露出了惊讶的表情。这扫帚还挺有脾气。林深咧嘴一笑，转头对巫师们喊道：我们可以合作，这扫帚在加勒比海还有大用处，帮我们打完这仗，再谈引渡的事。他的眼神坚定，充满了自信。巫师们面面相觑，为首的女巫挑了挑眉，眼中闪过一丝犹豫，最终点了点头，成交。但战后必须接受魔法部调查。随着扫帚的魔法阵光芒大盛，黑珍珠号转危为安，海盗船在魔法的攻击下渐渐失去了战斗力，狼狈的逃窜。可林深知道，这跨世界观的麻烦才刚刚开始。他望着天空中逐渐消失的魔法阵，心中暗自思索，未来还会有怎样不可思议的挑战在等着他们。原本平静如镜面的加勒比海上空，突然传来一阵令人牙酸的尖笑，那声音像是千万把金属刮刀同时刮擦玻璃，震得黑珍珠号的船员们耳膜生疼。紧接着，
云层像被无形巨手撕开，一艘造型科幻的银色飞船缓缓降下。飞船表面刻满流动的发光纹路，宛如液态星光在船体上蜿蜒，将整片海域都染成诡异的幽蓝色。甲板上晾晒的渔网突然发出滋滋的电流声，瞬间化为灰烬，吓得正在修补船帆的水手们连滚带爬的逃窜。巴博萨的酒壶当啷一声砸在甲板上，朗姆酒溅起半人高。老海盗独眼瞪得几乎要从眼眶里掉出来，三角帽歪到后脑勺，这是啥玩意儿？海神喝醉了吐出来的怪物。他颤抖着摸向腰间弯刀，却发现刀鞘里的金属在飞船影响下正微微发烫。飞船底部如同绽放的机械花朵般缓缓打开，6块悬浮滑板载着宇宙海盗飘然而至。为首的海盗摘下反光面罩，露出半张覆盖着机械一眼的脸，电子瞳孔闪烁着猩红光芒。他故意放慢语速，语气中满是嘲讽：听说你们这儿有能吞船的海怪，我们用反物质换，保证让你们的破船跑得比光还快。话音刚落，身后的海盗们爆发出刺耳的机械笑声，他们黑色机甲表面流转的能量纹路与飞船遥相呼应。林深下意识握紧腰间收纳瓶，瓶身符文因紧张微微发烫。他强作镇定的挑眉，嘴角勾起一抹痞笑。反物质，拿出来瞧瞧真假。心里却如同打鼓，这些家伙从哪儿冒出来的？这技术要是能搞到手，宇宙海盗首领轻蔑地打了个响指，身旁的合金箱自动弹开，一团核桃大小的紫色能量球悬浮其中，周围空气扭曲成诡异的漩涡，连远处的海浪都被无形力量压得凹陷。成交！不过得让我看看你们飞船的引擎。林深指着飞船，眼神中刻意装出好奇宝宝的模样。宇宙海盗们面面相觑，首领耸耸肩，机械一眼闪过危险的红光。行，不过看完赶紧交易，我们可没太多时间陪原始人玩过家家。踏入飞船内部的瞬间，林深感觉呼吸都变得困难。舱壁上流动的荧光线路如同血管般跳动，地面传来轻微的共振，震得他牙齿发酸。他假装惊叹地四处张望，趁人不备时，指尖快速划过引擎核心，收纳瓶符文如同活物般疯狂闪烁，将复杂的构造和数据流尽数收录。宇宙海盗首领突然逼近，金属面罩几乎贴到林深脸上。看够了没？别把口水滴在我的宝贝上。林深干笑着后退，后背早已被冷汗浸透，真是大开眼界。走吧。回到黑珍珠号，林深把自己关在改造过的船舱里整整3天3夜。哈克戴着厚重的防护面罩，不断将熔铁倒入模具。船长，这齿轮根本不合常理。林深顶着黑眼圈，声音沙哑却透着兴奋，把这个齿轮换成3角形的。这边再加个能量转换器。火花四溅中，一门散发着幽蓝光芒的空间跃迁炮终于成型。炮管表面的符文如同有生命般游走，时不时迸发出细小的闪电。就在林深准备测试新武器时，天空突然被血红色的光芒笼罩。宇宙海盗的飞船再次降临，这次船体表面布满警示红光，如同一只发怒的机械巨兽。首领的声音通过扩音器传来，夹杂着电流杂音：你们干了什么？星际通道被打开了，无数外星海盗正在涌来，今天不把技术交出来，就把你们的星球炸成齑粉。林深盯着不断闪烁的炮管符文，喉咙发紧。他能清晰看到远处的虚空中密密麻麻的飞船轮廓如同蝗虫般出现。巴博萨，准备战斗！威尔，带人修补船帆！他大喊着，握紧操控器的手却在微微颤抖。黑珍珠号的甲板上，船员们慌乱地搬运炮弹，而加勒比海的上空，一场足以改写世界规则的星际大战正拉开血腥的序幕。加勒比海的天空如同被无形巨手泼上墨汁，转眼间暗得如同午夜。原本波光粼粼的海面突然沸腾起来，数十米高的巨浪如同一堵堵水墙轰然耸立，浪尖泛着诡异的青白色泡沫，仿佛有什么远古巨兽正在海底苏醒。林深死死攥着望远镜，指尖因用力而泛白，镜片上凝结的海水模糊了视线。当他终于看清远处景象时，后脊瞬间窜起一股寒意，6个布满獠牙的舌头破水而出，每一个舌头都有3层楼高，口中滴落的咸水在海面腐蚀出滋滋作响的深坑，而下半身缠绕的章鱼触手正搅动着海水，形成巨大的漩涡，正是希腊神话中令人闻风丧胆的海妖斯库拉。我的老天爷，那是什么玩意儿？巴博萨的酒壶哐当砸在甲板上，朗姆酒如血色溪流般在木板间蜿蜒。老海盗的独眼瞪得几乎要从眼眶里掉出来，三角帽早被狂风卷走，露出稀疏的白发在风中凌乱飞舞。他摸索弯刀的手不住颤抖，金属护手与刀鞘碰撞出细碎的声响，喉咙里发出断断续续的咒骂：海神在上，这比我见过的所有海怪加起来都邪乎。斯库拉的6个舌头同时发出刺耳的嘶鸣，声波震得黑珍珠号的船帆嗡嗡作响。
其中一个蛇头突然如离弦之箭般甩出，锋利的獠牙瞬间咬碎远处的商船，木板碎片如雨点般洒落。准备战斗！林深的怒吼被淹没在怪物的咆哮声中。他紧握着发烫的收纳瓶，瓶身符文如同被点燃的火焰疯狂明灭，掌心的汗水顺着瓶身纹路滑落，在甲板上蒸腾起细小的白雾。就在船员们手忙脚乱地搬运火炮时，海底传来一阵沉闷的震动，仿佛远古的战鼓在深海中雷响。一条青黑色巨影破水而出，蛇身覆盖的鳞片足有磨盘大小，每一片都泛着冷冽的金属光泽。耶梦家的巨大的蛇信子吞吐间竟卷起数十吨海水，腥风扑面而来，熏得众人几欲作呕。两条神话生物在海面相遇，瞬间展开惨烈厮杀。斯库拉的章鱼触手死死缠住巨蛇，而耶梦加德则用身体将斯库拉压入水中，海水被搅成浑浊的泥浆。黑珍珠号在漩涡中剧烈摇晃，如同暴风雨中的一片枯叶。这样下去不行，必须把它们收进瓶子。林深咬着牙，嘴角渗出一丝鲜血。他将收纳瓶高高举起，瓶身光芒大盛，集中火力攻击他们的弱点，给我争取时间。威尔挥舞着祖传佩剑，剑锋划破空气，发出尖锐的笑声，带领船员朝着斯库拉的蛇头射击。哈克则操控着改装后的巨型火炮，炮管因过热而发红，随着轰隆巨响，炮弹精准命中耶梦加德的鳞片缝隙。斯库拉突然将一个蛇头转向黑珍珠号，腥风裹挟着腐肉气息扑面而来。林深感觉心脏几乎要跳出胸腔，他拼尽全力将全身力量注入收纳瓶，瓶口迸发出的光芒照亮整片海域。进去！他的嘶吼声中带着破音，光芒如同一张巨网将斯库拉笼罩。怪物发出不甘的怒吼，蛇尾疯狂拍打着海面，却还是被缓缓吸入瓶中，留下一道长长的水痕。耶梦加德见状，暴怒地扭动身躯，掀起的巨浪足有100米高，黑珍珠号瞬间被淹没在水幕之中。林深抹去脸上的咸涩海水，眼中燃烧着坚定的火焰。就剩你了！他调动体内最后一丝力量，收纳瓶符文疯狂旋转，形成一个巨大的蓝色漩涡。随着蓝光闪过，巨蛇庞大的身躯被吸入瓶中，海面终于恢复平静。这时，系统提示音在林深脑海中炸响：成功解锁神话海怪图鉴，获得全属性加成，力量加 50%， 速度加 50%， 耐力加 50%。一股热流瞬间涌遍全身，他感觉自己的肌肉充满了力量，甚至能清晰听见骨骼生长的咔咔声。巴博萨瘫坐在湿漉漉的甲板上，脸上写满了震惊与敬佩。你小子居然真的做到了！他伸手想要拿酒壶，却摸到一手失意，这才想起酒壶早已摔碎。林深笑着拍了拍收纳瓶，瓶内的斯库拉和耶梦加德仍在对峙，蛇头与蛇信不断碰撞，却无法真正伤害彼此，模样既威严又有些滑稽。看来我们的瓶中世界又多了2个厉害的住户。他望着逐渐亮起的天空，眼神中闪烁着自信的光芒。而黑珍珠号也将带着这些神话生物的力量，继续驶向未知的冒险海域。加勒比海的晨光宛如融化的金箔，温柔地铺洒在黑珍珠号的甲板上，将每一块饱经风霜的木板都染上了一层暖色调。林深半倚在斑驳的桅杆旁，修长的手指无意识地摩挲着怀中的收纳瓶。瓶内斯库拉的6个蛇头与耶梦加德的巨蛇之躯依旧在对峙，他们身上散发的奇异光芒透过屏蔽，在林深的脸上投下诡谲的光影。就在这静谧的氛围中，天空突然发出一阵令人牙酸的玻璃碎裂声，无数蛛网状的裂缝毫无征兆地蔓延开来，紫色闪电如恶龙般从中劈下，每一道闪电都带着毁灭的气息，将海面照得忽明忽暗。甲板上的木箱在闪电的触及下，瞬间分解成闪烁的数据流，如同被无形的手操纵的萤火虫在空中疯狂拼凑。最终，一个身披鎏金海盗服的虚影渐渐成型，那华美的服饰上镶嵌的宝石在电光中折射出令人目眩的光芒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巴博萨手中的酒壶当啷一声坠地，琥珀色的朗姆酒在甲板上肆意流淌。这位向来天不怕地不怕的老海盗，此刻一屁股跌坐在地，独眼瞪得浑圆，几乎要从眼眶中掉出来，就连那原本歪斜的假胡子也因惊恐而脱落，滑稽又狼狈。虚影缓缓凝实，露出一张布满岁月沧桑纹路的脸，每一道皱纹都仿佛诉说着无数的传奇故事。他胸前的海盗徽章闪烁着与收纳瓶同源的光芒，光芒流转间竟隐隐勾勒出神秘的符文。我是初代海盗王，也是这个瓶中世界的系统管理员。来人的声音仿佛裹挟着来自远古的回响，从四面八方同时传来，震得众人耳膜生疼。他抬手轻抚帽檐，鎏金手套划过空气时带起一串闪烁的数据流，宛如夜空中划过的流星。林深，你以为那些奇遇只是巧合？他的话语中带着一丝意味深长的笑意，仿佛在揭晓一个隐藏已久的秘密。
林深的瞳孔猛地收缩，下意识地握紧佩剑。然而他惊恐地发现，剑身泛起诡异的波纹，仿佛变成了一团扭曲的光影，无论他如何用力都无法拔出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他强作镇定，声音却不自觉地微微颤抖，额角也渗出细密的汗珠，在晨光的照射下闪烁着晶莹的光芒。初代海盗王突然身形一闪，如鬼魅般欺身而来，他的指尖轻轻点在林深眉心。刹那间，无数记忆碎片如潮水般涌入林深的脑海，穿越时那神秘的漩涡，每次升级时冰冷的提示音，原来都是对方精心设计的棋局。虚空平陵即将突破维度屏障，初代海盗王猛地挥袖，一股强大的力量席卷而出，空中顿时浮现出漆黑如墨的怪物虚影。那些怪物身形庞大的超乎想象，每一只都仿佛能吞噬整片海域。他们身上散发的黑暗气息压得众人喘不过气来。他们要将所有瓶中世界化为虚无，而你是我选中的瓶中王朝继承人。他的声音低沉而严肃，仿佛敲响了末日的警钟。威尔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他攥着剑柄的手不住的颤抖，指节因用力而泛白。所以我们经历的所有战斗都是在为这场最终战做准备。他的声音中充满了震惊与难以置信。而少年杰克不知何时从收纳瓶探出脑袋，平日里玩世不恭的脸上此刻满是惊恐，那双明亮的眼睛里此刻只剩下无尽的恐惧。我还以为能多抢几个宝藏呢。他的声音带着哭腔，让人心生怜悯。初代海盗王转身面向波涛汹涌的大海，海浪在他脚下凝结成散发着幽蓝光芒的数据阶梯。收纳瓶的每一次进化，神话生物的收容，都是为你觉醒力量铺路。他突然回首，眼中爆发出璀璨夺目的光芒，那光芒仿佛蕴含着整个宇宙的力量。现在准备好迎接真正的使命了吗？继承人。他的话语中充满了期待与信任。林深感觉体内有一股炽热的力量在沸腾，仿佛有一团火焰在燃烧。他紧紧望着手中微微发烫的收纳瓶，脑海中浮现出与伙伴们并肩作战的点点滴滴，与巴博萨在暴风雨中坚守战船，和威尔一起对抗海怪时的默契配合，还有少年杰克带来的无数欢乐瞬间。我准备好了。他挺直腰杆，眼神坚定如铁，迸发出前所未有的自信与决心。不管是虚空平陵，还是什么未知威胁，只要敢来，我就敢让他们有来无回。他的声音响彻整个甲板，仿佛在向天地宣告自己的誓言。初代海盗王露出欣慰的笑容，那笑容温暖而慈祥，仿佛一位看着孩子成长的长辈。他的身影渐渐消散成数据流，每一个数据都闪烁着不舍与祝福。临走前，他的声音在虚空中回荡，记住，你的伙伴就是最强大的武器。随着最后一个音节消散，天空的裂缝缓缓愈合，但所有人都知道，真正的风暴才刚刚开始。甲板上，众人默默握紧了手中的武器，眼神中既有对未知的恐惧，也有对未来的坚定。他们知道，一场关乎瓶中世界存亡的大战即将拉开帷幕。黑珍珠号的船舱内弥漫着潮湿的霉味与陈年朗姆酒混杂的气息，摇曳的油灯在布满蛛网的横梁下忽明忽暗，将林深的影子扭曲地投射在斑驳的舱壁上。他倚坐在堆满航海图的长桌旁，手中那只造型浮夸的水晶瓶正泛着诡异的幽蓝光芒，瓶中用魔法幻象制造的海怪之王张牙舞爪，鳞片在光影中闪烁着刺目金光，时不时发出几声震耳欲聋的咆哮，吓得墙角的老鼠嗖地窜开。巴博萨，通知下去，咱们要在黑市搞一场大拍卖。林深用匕首挑起一块风干的肉干，慢悠悠地咀嚼着，嘴角勾起一抹坏笑，眼中闪烁着狡黠的光芒，活像一只偷腥得逞的猫。老海盗独眼闪过一丝疑惑，他伸手挠了挠乱糟糟的头发，油腻的发丝在指尖纠结成团。船长，这玩意儿一看就是假的，能骗到那些老狐狸？他的三角帽歪在一边，随着动作滑落了半截，露出头顶稀疏的白发。腰间的酒壶随着他的动作晃出咕噜咕噜的声响，壶口还残留着褐色的酒渍。林深神秘地眨了眨眼，指节重重叩击着桌面，震得烛台上的火苗猛地窜高。他朝角落堆满空酒瓶的木箱努了努嘴，真正的好戏在这儿。把海怪之王藏进杰克喝空的朗姆酒瓶，越普通越没人怀疑。话音刚落，少年杰克哼着跑调的歌谣，连蹦带跳地闯了进来。他的三角帽反戴着，腰间别着两把碎发枪，其中一把还挂着半块啃剩的苹果。啥？我的宝贝酒瓶要当藏宝箱？不行不行！他像护崽的母鸡似的扑过去，紧紧抱住那个贴着朗姆酒标签的破旧酒瓶，生怕被人抢走。杰克，事成之后给你一箱皇家私藏朗姆酒。林深抛出诱饵，同时掏出怀表晃了晃，表盖上镌刻的王冠图案在灯光下熠熠生辉。杰克的眼睛瞬间亮得像两盏灯笼，他舔了舔干裂的嘴唇，喉结上下滚动。
成交，不过少一滴都不行。他依依不舍地松开酒瓶，还不忘在瓶身上亲了一口，仿佛在和恋人分别。3天后，黑市码头热闹得如同煮沸的汤锅，各国海盗摩肩接踵，铁钩、弯刀、碎发枪在人群中若隐若现，空气中弥漫着汗臭味、血腥味和廉价香水的刺鼻气息，叫嚷声、咒骂声、酒瓶碎裂声此起彼伏。林深站在用破旧木板搭建的拍卖台上，脚下的木板吱呀作响，随时都有坍塌的危险。他故意将假的海怪之王瓶举得高高的，水晶瓶在正午的阳光下折射出耀眼的光芒，刺得众人睁不开眼。各位，这可是能号令所有海怪的神器，有了它，整个加勒比海都是你的。他的声音裹着海风，传向码头的每一个角落。我出10箱金币，20箱，我拿我的战船换。竞拍声一浪高过一浪，铁钩伯爵挥舞着寒光闪闪的铁钩，脸上的刀疤因为激动胀得发紫，宛如一条扭曲的蜈蚣。敢跟我抢，信不信我把你们都扔到海里喂鱼？他的怒吼震得旁边的木桶嗡嗡作响，桶盖都被震飞了出去。就在海盗们争得面红耳赤、剑拔弩张时，林深朝阴影处使了个眼色。威尔和哈克早已换上破旧的麻布衫，脸上涂满了烟灰，抱着藏有珍宝贝的酒箱，装作醉汉跌跌撞撞地混入人群。他们走路时故意东倒西歪，嘴里还含糊不清地唱着跑调的歌谣，成功骗过了守卫的目光。而台上的假瓶子突然发出一声刺耳的尖笑，砰的一声炸裂开来，幻象化作无数光点消散在空中，现场瞬间炸开了锅。愤怒的海盗们挥舞着武器，互相指责，扭打在一起。有人被踹进了海里，溅起巨大的水花；有人的帽子被扯掉，露出了光秃秃的脑袋。敢耍我们，追！海盗们的怒吼声响彻云霄，他们像一群发疯的野兽般朝着黑珍珠号的方向追去。林深站在甲板上，看着混乱的场面，嘴角扬起满意的笑容。海风掀起他的披风，露出腰间微微发烫的收纳瓶。他知道，等那些海盗反应过来，真正的海怪之王早就跟着黑珍珠号消失在茫茫大海之中了。而这场精心策划的骗局，不过是他为即将到来的大战埋下的一颗至关重要的棋子。加勒比海的天空被密密麻麻的英国皇家海军舰队遮蔽，数百艘战船的黑色桅杆如同一座座移动的钢铁森林，在海面上投下巨大的阴影。每一门炮口都森然对准黑珍珠号，炮管冰冷的金属光泽在阳光下泛着杀意。甲板上的木板被晒得发烫，林深望着旗舰上猎猎飘扬的米字旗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手指无意识地摩挲着腰间微微发烫的收纳瓶，瓶身符文随着他的动作明灭闪烁，仿佛在预示着即将到来的交锋。升起白旗，准备迎接贵客。林深的声音低沉而有力，带着不容置疑的气势。船员们面面相觑，威尔手中的佩剑差点滑落，巴博萨更是抓着独眼眼罩，独眼瞪得浑圆。船长，咱们可不是任人宰割的羔羊，为啥要投降？老海盗的三角帽歪斜地挂在头上，脸上的刀疤随着激动的情绪突突直跳。林深没有回答，只是静静注视着逼近的舰队。海风掀起他的披风，露出腰间寒光闪烁的佩剑。当英国海军上将踩着吱呀作响的舷梯登上黑珍珠号时，他笔挺的金色军装在阳光下熠熠生辉，胸前挂满的勋章叮当作响，每一步军靴踏在木板上的咚咚声都像重锤般敲在众人的心头。上将眼神中满是傲慢，扫视着黑珍珠号上的船员，仿佛在打量一群待宰的羔羊。林深船长，你已无路可逃，乖乖束手就擒吧。他身后的士兵们端着碎发枪，枪口整齐地对准黑珍珠号的船员，扳机扣动的咔咔声清晰可闻。林深双手抱胸，不慌不忙地走上前，靴底摩擦甲板发出细微的声响。他直视着上将的眼睛，嘴角带着若有若无的笑意。上将阁下，别急着下结论。您难道不想知道您的宝贝女儿现在在哪儿？他故意拉长语调，观察着上将脸色的变化。上将的瞳孔猛地收缩，脸上的傲慢瞬间被惊恐取代，原本笔挺的军姿也微微佝偻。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他向前跨出一步，腰间的佩剑撞到舷梯，发出清脆的声响，却被林深抬手制止。林深的手掌坚定地横在两人之间，仿佛筑起一道无形的墙。林深打了个响指，指尖擦出的火星在阳光下一闪而逝。收纳瓶缓缓飘到空中，瓶中一只绚丽的蝴蝶正翩翩起舞，翅膀上的纹路清晰地勾勒出上将女儿的面容。蝴蝶每一次振翅都带起一圈淡淡的光晕。放心，她在这儿过得挺好，化作蝴蝶自由自在的。林深似笑非笑地说，眼神中带着戏谑，只要您签了这份自由贸易协议，开放所有港口，我保证立刻让他完好无损地回到您身边。他扬了扬手中的羊皮卷，上面的字迹在风中微微颤动。
上将盯着瓶中的蝴蝶，双手紧握成拳，指节因为用力而发白，金色军装的袖口被攥得皱成一团。他的副官在一旁小声提醒：“将军，不能向海盗妥协，这会损害皇家海军的尊严。”可上将的眼神却像被定住般，无法从蝴蝶身上移开，喉结不断上下滚动。你有1分钟时间考虑。铃声开始倒计时，声音平静的可怕，每一个字都像冰锥般刺进上将的心里。随着时间流逝，上将额头上的汗珠不断滚落，在金色肩章上晕开深色的痕迹，打湿了他笔挺的军装领口。我签。最后一刻，上将咬牙从副官手中夺过羽毛笔，羊皮卷在他颤抖的手中发出沙沙声。他用几乎要折断笔杆的力道签下自己的名字，然后将协议狠狠扔向林深。羊皮卷在空中划出一道愤怒的弧线。要是我女儿少一根头发，我发誓让你们生不如死。林深笑着收起协议，伸手轻轻抚摸收纳瓶，瓶身符文发出柔和的蓝光。蓝光闪过，蝴蝶从瓶中飞出，在空中盘旋一圈后化作上将的女儿。女孩揉了揉眼睛，有些迷茫：“父亲，我怎么在这儿？”好像做了一场好长的梦。她的裙摆还沾着蝴蝶鳞片般的微光。看着女儿安然无恙，上将紧绷的身体终于放松下来，但脸上的屈辱却无法掩饰，仿佛被人当众扇了耳光。他恶狠狠地瞪了林深一眼，转身时军靴重重地踢翻了脚边的酒桶。收队！随着他的命令，海军士兵们收起武器，垂头丧气地回到船上。而黑珍珠号的甲板上响起了船员们欢快的欢呼声，巴博萨甚至掏出酒壶，仰头灌下一大口朗姆酒。林深望着远去的舰队，知道自己又为未来的战斗赢得了关键的一步。海风带着胜利的味道拂过他坚毅的脸庞。加勒比海难得风平浪静，海面像一块打磨过的蓝宝石，泛着温润的光泽。黑珍珠号的甲板上，船员们哼着跑调的歌谣，修补船帆，麻绳摩擦的吱呀声混着巴博萨的朗姆酒嗝，倒也显得热闹。林深倚着被海风侵蚀的坑坑洼洼的桅杆，用衣角仔细擦拭着收纳瓶，瓶中的高阶海怪苍冥正吐着乒乓球大小的幽蓝泡泡，鳞片在阳光折射下泛着彩虹般的光泽，每一片都像精心雕琢的宝石，模样温顺极了。自从被收容后，他总是主动驮着船破浪前行，粗壮的尾巴宛如巨型船桨，还会用尾尖卷起不慎落海的水手，稳稳地放在甲板上，赢得了所有人的信任。船长，苍冥说前方有暗礁，建议绕行。威尔抱着航海图匆匆跑来，指节因用力而发白，指向远处海面泛起的诡异漩涡。林深顺着他的手指望去，漫不经心地应了声知道了，却没注意到苍冥藏在深海中的巨大瞳孔里闪过一丝阴冷的光芒。那光芒像是淬了毒的匕首，锋利而危险，稍纵即逝。深夜，银盘似的月亮高悬天际，将海面染成一片银白色。林深被一阵剧烈的晃动惊醒，整个人从吊床上狠狠摔在地上。他顾不上疼痛，抄起佩剑就冲出船舱。眼前的景象让他瞳孔骤缩，苍冥巨大的身躯如同黑色巨蟒，将黑珍珠号死死缠绕，船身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，仿佛随时都会被拦腰折断。海水被搅得翻江倒海，浪头足有10几米高，重重地拍打着船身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林深怒吼，海风将他的声音撕扯得支离破碎。他握紧佩剑，剑尖直指海怪的眼睛。苍冥张开血盆大口，尖锐如匕首的牙齿上还挂着腐肉，腥风扑面而来，令人作呕。愚蠢的人类，以为靠一个破瓶子就能控制我。他的声音低沉而冰冷，像是从地狱深处传来的诅咒，震得众人耳膜生疼。这系统的控制权该易主了。巴博萨举着酒壶的手剧烈颤抖，独眼瞪得几乎要从眼眶里掉出来，浑浊的眼球布满血丝。原来这畜生一直在装。老海盗的三角帽不知何时被吹到了海里，稀疏的白发凌乱地贴在额头上，往日的威风荡然无存。少年杰克举起碎发枪，枪管却不受控制的晃动，声音也有些发颤：“别以为我们怕你。”可他颤抖的双腿却暴露了内心的恐惧，膝盖不住地打着白子。林深紧握着微微发烫的收纳瓶，瓶身的符文疯狂闪烁，烫得他掌心生疼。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大脑飞速运转。突然，他想起初代海盗王留下的古籍，泛黄的纸页上记载着情感共鸣的秘术。你以为力量就是一切？林深深吸一口气，直视着苍冥的眼睛，眼神坚定如铁，没有丝毫畏惧。在这漫长的岁月里，你就没有过一丝孤独？被封印在冰冷的深海，无人倾听你的怒吼，无人理解你的痛苦。苍冥的动作顿了顿，巨大的瞳孔中闪过一丝迷茫，像是被触碰到了心底最柔软的地方。林深抓住机会，继续说道：“我知道你受了太多委屈，被误解，被驱逐，但我可以成为你的伙伴。”他缓缓放下佩剑，张开双臂，海风掀起他的披风，
我们不再是主人与宠物，而是并肩作战的战友。以后的路，我们一起走。海怪沉默了，周围的海浪也渐渐平息，只剩下轻柔的涛声。突然，他发出一声震天的怒吼，声波震得天空中的云朵都散了形。林深却站在原地纹丝不动，眼神坚定地与苍明对视。终于，苍明缓缓低下头，将巨大的头颅放在甲板上，带起的气流掀翻了几个木箱。他眼中的敌意消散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丝期待，像是在等待着什么。从那以后，每次战斗，林深都会骑在苍明的头顶上入场。苍明巨大的身躯破浪而来，鳞片在阳光下闪烁着耀眼的光芒，宛如移动的银山。他口中喷吐着蓝色的火焰，所到之处海水沸腾，升起阵阵白烟。林深手持佩剑，威风凛凛，宛如天神下凡。敌方海盗看到这一幕，常常吓得腿软，有的甚至直接丢盔弃甲，士气瞬间降到谷底。准备受死吧！林深大喊，声音在海面上回荡，充满了威慑力。苍明配合地发出怒吼，那声音仿佛能穿透人心，让敌人不寒而栗。而黑珍珠号的船员们则在船上欢呼雀跃，挥舞着武器。他们知道，曾经背叛的海怪，如今已成为最强大的助力，也将和他们一起，在这片充满未知的加勒比海上书写新的传奇。加勒比海的天空仿佛被泼上了墨汁，厚重的乌云层层叠叠，宛如恶魔的羽翼，笼罩着海面。黑珍珠号在狂风巨浪中剧烈摇晃，宛如一片随时会被吞噬的枯叶。甲板上的油灯被吹得东倒西歪，火苗在风中摇曳不定，随时都有熄灭的危险。林深死死握紧舵轮，指节因用力而泛白，眉头拧成了一个川字。突然，他的瞳孔猛地收缩，远处海面上漂浮着一团诡异的紫色光斑，在黑暗中若隐若现，如同魔鬼的眼睛，散发着令人不寒而栗的气息。那是什么玩意儿？巴博萨的独眼瞪得浑圆，仿佛要从眼眶里掉出来，手中的酒壶当啷一声掉在地上，琥珀色的朗姆酒洒了一地，在甲板上蜿蜒成一条小溪。老海盗的三角帽被风吹得不知去向，露出稀疏的白发在风中凌乱飞舞。少年杰克踮着脚，伸长脖子张望，手中的碎发枪随着身体的晃动晃来晃去，嘴里嘟囔着：“该不会又是哪个来砸场子的海怪吧？我这枪可早就痒痒了。”话音未落，一声震耳欲聋的巨响打破了海面的寂静。一只巨大的眼球由鱼怪破水而出，庞大的身躯足有3个黑珍珠号那么大，仿佛一座移动的黑色山峰。它的数百只触手上长满了布满血丝的眼球，每只眼球都散发着幽紫色的光芒，在黑暗中格外刺眼。眼球转动时发出令人牙酸的咔咔声，仿佛是死神的低语。触手上还挂着几艘残破的船只，破碎的船帆在风中猎猎作响，宛如亡魂的旗帜，诉说着曾经的悲惨遭遇。全体备战！林深声嘶力竭的大喊，声音被呼啸的狂风撕扯得支离破碎。他的手下意识地摸向腰间的收纳瓶，掌心沁出的汗水将瓶身变得湿漉漉的。就在这时，瓶中的眼球鱿鱼怪突然剧烈扭动起来，触手上的眼球疯狂转动，其中一只眼球射出一道耀眼的光束，直直地投射在黑珍珠号的船帆上。众人目瞪口呆地看着船帆，上面竟然实时播放着眼球鱿鱼怪视角的画面。他们自己手持武器，表情严肃，严阵以待的模样清晰地呈现在眼前，仿佛在观看一场身临其境的大戏。这是直播？威尔的嘴巴张得老大，足以塞进一个拳头，佩剑差点从手中滑落。林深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仿佛夜空中闪烁的星辰，一个大胆而疯狂的想法在他脑海中闪过。他3步并作2步，跳到高处，对着船帆上的画面用力挥手，扯着嗓子大喊：“各位加勒比海的朋友们，想看我们大战眼球鱿鱼怪吗？打赏海魂礼物，助力我们升级，让我们一起创造奇迹！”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随着林深的喊话，天空中突然飘来无数发光的气泡，宛如梦幻中的精灵。气泡里面装着各种造型奇特的海魂礼物，金光闪闪的海神之怒散发着威严的气息，仿佛蕴含着海神的无穷力量。晶莹剔透的珊瑚火箭闪烁着绚丽的光芒，如同深海中绽放的花朵。小巧可爱的鱼人骨造型别致，仿佛能奏响激昂的战歌。这些礼物一接触到黑珍珠号，就化作璀璨的能量注入收纳瓶中，瓶身的符文光芒大盛，仿佛在欢快的跳跃。眼球鱿鱼怪被这突然的变故弄懵了，数百只眼球滴溜溜乱转，触手上的光芒忽明忽暗，仿佛陷入了混乱。他的触手停在半空，不知所措。林深抓住这个绝佳的机会，大声指挥：“苍明，喷火！”一旁的高阶海怪苍明立刻会意，巨大的头颅高高昂起，口中喷出一道蓝色的火焰，如同一道绚丽的彩虹，直扑鱿鱼怪。而直播画面中，观众们的热情被彻底点燃，打赏如雪花般纷纷涌来，评论区更是热闹非凡，各种留言和弹幕如同潮水般刷屏。
给船长刷10个鲨鱼导弹，让这怪物尝尝厉害。这也太刺激了！我要刷漩涡屏障保护黑珍珠号，船长加油！战斗进入了白热化阶段，鱿鱼怪终于反应过来，发出一声愤怒的嘶吼，挥舞着巨大的触手发动了猛烈的攻击。粗壮的触手如同巨大的蟒蛇横扫而来，所到之处掀起滔天巨浪。林深一边灵活地躲避着触手的攻击，一边对着镜头大喊：家人们，点赞破100万，我就表演徒手抓触手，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海盗。此话一出，打赏和点赞数疯狂飙升，如同火箭般直线上升。黑珍珠号周身被升级能量笼罩，船帆变得更加坚韧，在狂风巨浪中猎猎作响，仿佛一面战无不胜的旗帜。最终，在观众们的热情支持下，黑珍珠号成功击败了眼球鱿鱼怪。当最后一击落下时，天空中绽放出绚丽的烟花特效，五彩斑斓的光芒照亮了整个海面，那是观众们打赏的胜利庆典礼物。林深擦了擦脸上混合着汗水和海水的痕迹，对着直播画面露出灿烂的笑容，眼神中充满了自信和感激。感谢各位老铁，没有你们的支持，就没有我们的胜利。下次直播，咱们继续嗨，一起探索更多未知的冒险。从这天起，海盗网红经济正式诞生。黑珍珠号每次冒险都有无数双眼睛在观看，而那些打赏的海魂礼物也让林深和船员们变得越来越强大。加勒比海的海盗们纷纷效仿，但谁也比不上黑珍珠号直播时的惊险刺激与热血沸腾。它成为了这片海域中独一无二的传奇。加勒比海的天空被战火撕裂成狰狞的血红色，浓稠的硝烟如同恶魔的爪牙，将最后一缕阳光彻底吞噬。海面上漂浮着破碎的船板和肿胀的尸体，随着海浪起伏，宛如一片漂浮的坟场。黑珍珠号的桅杆早已折断，半截残骸斜插在甲板上，破破烂烂的船帆如同濒死者的绷带，在狂风中无力的摇曳，发出簌簌的悲鸣。林深浑身浴血，破损的衣物下是交错的伤口，佩剑刃口卷成扭曲的锯齿，却依然稳稳地站在甲板中央，眼神如同一柄淬了冰的利刃，冷冷地望着四面八方涌来的敌人。皇家海军的战船组成钢铁阵列，宇宙海盗的飞船闪烁着危险的红光，还有从虚空裂缝钻出的平陵大军，他们浑身散发着诡异的黑雾，所过之处海水都泛起令人作呕的白沫。船长，撑不住了！巴博萨的独眼蒙着一层凝固的血痂，老海盗的三角帽不知何时换成了一块脏兮兮的破布，歪斜地顶在头上。他挥舞着弯刀，刀刃上还挂着敌人的残肢，声音嘶哑的如同砂纸摩擦。海军的炮火把右舷轰出个大洞，船舱正在进水。少年杰克的碎发枪已经打光了子弹，此刻正用枪托狠狠地砸向冲来的平陵，脸上溅满了黑紫色的粘液，也不知是血还是汗。这些怪物怎么越打越多啊？再这样下去，咱们都得喂鱼。林深擦了擦嘴角不断渗出的鲜血，咸腥的味道在口中蔓延。他的目光缓缓落在腰间发烫的收纳瓶上，瓶身的符文如同被点燃的火焰，疯狂地明灭闪烁，仿佛在呼应着这场末日之战的惨烈。突然，他仰头大笑起来，笑声中带着破釜沉舟的决然，还有一丝癫狂。既然你们都想毁灭这片海域，那我就把这场战争变成我的武器。他的声音穿透了炮火的轰鸣，传入每一个人的耳中。林深张开双臂，用尽全身最后的力气将收纳瓶高高举起，手臂上的肌肉因为用力而高高隆起，青筋暴起。给我收！随着一声震彻云霄的怒吼，收纳瓶爆发出刺目的光芒，光芒如同潮水般向四周扩散，所到之处熊熊燃烧的战火瞬间熄灭，刺鼻的硝烟被尽数吸走，就连敌人发射的炮弹、激光，还有平民们吐出的黑雾，都被一股无形的力量牵引着，朝着收纳瓶涌去。海面上掀起了巨大的漩涡，海水如同被一只无形的巨手搅动，发出震耳欲聋的咆哮，将所有的战争余波都卷入瓶中。这怎么可能？皇家海军上将瞪大了眼睛，镜片后的瞳孔剧烈收缩，手中的望远镜啪嗒掉在地上，摔成碎片。宇宙海盗首领的机械一眼闪烁着混乱的红光，面部的机械结构因为震惊而发出咔咔的异响。他嘶吼着：阻止他，快阻止他，不能让他得逞。然而他的声音很快就被吞噬在巨大的吸力中，连同他的飞船一起被拖向那耀眼的光芒。当光芒渐渐消散，一个晶莹剔透的战争记忆结晶出现在林深手中。结晶里记录着这场终局之战的每一个瞬间，激烈的炮火交锋，船员们奋勇拼杀的身影，敌人惊恐的表情，都如同被封印的历史，在其中一一呈现，仿佛一个凝固的微型战场。林深将结晶收入瓶中，缓缓抬起头望向四周，原本不可一世的敌人此刻都呆立在原地，脸上写满了惊恐和难以置信。他们望着林深的眼神，仿佛在看一个从地狱归来的神灵。3个月后，
一座由无数瓶子堆砌而成的巨大王座矗立在加勒比海的中央。这些瓶子大小不一，有的刻满神秘的符文，有的封存着奇异的生物，在阳光的照耀下折射出五彩斑斓的光芒。林深身披用海魂能量编织而成的披风，每走一步，脚下的瓶子就会发出清脆悦耳的声响，如同奏响一曲王者的赞歌。他站在王座边缘，望着天空，那里漂浮着若隐若现的云中国度，洁白的云层间偶尔露出一角金碧辉煌的建筑，散发着神秘的气息。林深嘴角勾起一抹自信的笑容，眼神中闪烁着新的野心。瓶中世界的旅程才刚刚开始，下一个就轮到你们了。巴博萨站在王座下，独眼闪着崇拜的光芒。他举起酒壶，大声喊道：敬瓶中帝王，愿您的威名传遍每一片海域。船员们纷纷欢呼，声音响彻云霄，惊起了一群海鸟。而林深已经开始在心中勾勒着下一次收容的计划。这一次，他的目标是那片神秘莫测的天空之上，藏在云端的未知国度。